到1万就拿下。接下来我们就要把它一步一步的打造成一部拉力赛车。可以，兄弟们，我们要收这台 C4。之前说过要和众用制造一起制造很多的赛车，我早就迫不及待要行动起来了。放着后呢，有后，慢慢点。对这个世界。现在这台车雪铁龙 C4 已经启动好了，刚刚这个电瓶没电，然后皮带也不行，这也是一台非常破的货车。但是明哥为什么会看上它呢？因为它是 WRC 的一个冠军车型，乐步赛车的冠军车型，不到1万就拿下。这就是我的赛车原型车雪铁龙 C4。接下来我们就要把它一步一步的打造成一部拉力赛车。回到众用制造，直接开工。决定还是先把内部拆空。座椅3下5除2就拆完了。仪表台拆掉全是线束，赛车是要越简单越好，线束都要做简化。能废掉就都废掉，不要。这个内饰拆得一干二净，然后我们接下来就是下发动机了。先把这些外观件都拆了，然后放油放水。周围部件一个个解体。前桥拆掉，发动机轻松就下来。继续拆解。放轻点。全车的线路都要重新布置，原来的基本没啥用。这个车子也算变成一个空壳了。现在只剩下个干净的车架，要研究研究动力总成和四驱系统了。这是好不容易淘来的一台 EVO 钢管车 ，EVO 4代的发动机，我们就要给它在这个钢管车上面拆下来，给它移植到我们的 C4 上面，准备测试下发动机。对，这里喷油了，喷汽油。放个胶圈，对，整组老大了，可以装。换了一组喷油嘴胶圈，搭个电应该就可以启动了。成功启动，继续拆解，把发动机裁下来。这辆欧蓝德，它就是我们的四驱系统，一辆没有心脏的车壳，都在往预想的方向顺利进行。经过数据测量对比，我们的赛车超人青哥陷入了深深的沉思。现在我们遇到非常大的难题了，这个桥装不了7、8、9代，对不对？因为4代发动机毕竟有点老了，我们要升级7代、8代、9代的 EVO 发动机的时候，这个前桥是用不了了，所以只能用这个前桥。但是现在这个前桥呢，是个发动机的传动轴，过不去。现在绞尽脑汁想办法去搞定。先给车架焊个翻转架，方便整体改造。做个模具来确定机脚的位置。
现在正在对避震底座进行焊接打磨。避震底座就做好了，整个车身做偷芯处理，只留外面一层铁皮，这也是一个枯燥漫长的过程。把后排换成了防爆油箱，后备箱也用钢板重新加固。最后把焊点打磨平整。因欧蓝德的4驱系统传动轴与发动机不合，最后还是用的 Evo 传动轴，就是传动轴的长度需要调整，只好拆散调整好长度再组装。底盘上的安装位要做出来，还是老规矩，缺什么部件做什么部件，主打一个动手能力强。现在把座椅的位置固定出来，油门踏板的位置也要确定好，给车架喷一层环氧防锈，接着做底盘护板，这个护板可以在砂石路很好的保护赛车底盘。现在准备做防滚架了，它使用无缝钢管弯制而成。有这件金刚护体宝具，即使车辆打几个滚，车内的人员也会安然无恙。防滚架也是需要设计的，要把防滚架的几个焊接位置与前后避震器顶座相连，这样即使车辆频繁跳跃，防滚架也会分散一部分来自地面的冲击，这样对车就起到了保护作用。看我们如何巧妙搭建防滚架。防滚架初步搭建完毕，接着处理细节。防滚架就做好，可以去喷漆了。我们从湖北跑到河北来了。我们准备去拿一台5代的 EVO 发动机，去看看成色。发动机还在车上呢，我们现在去把它拆下来。看到车针替发动机捏一把汗，车主说这发动机可以启动。年前的时候我把它打着了，如果拉缸的话不可能着的。5代的 Evolution， 30的 EVO， 曾经的拉力之王。车内跟个垃圾场一样，能卖的估计都拆卖了，轮子也没有，怎么拆都是个问题，找来个擦车大哥。我们跟老板谈好了，只要发动机，车子的架子就不要了，路边就拆发动机。有辅助啊！要你冲我！要你冲我！红局啊！我红局啊！里面有惊无险，安全着陆。奋战了1个下午的时间，终于把这台发动机给卸下来了。现在就把发动机运回武汉，试一下安装位，没问题就可以翻新发动机了。放了这么久，也不知道内部有没有坏，希望不要有太大问题，拆散看看吧。外面看着不怎么样，内部还是挺干净的。拿下凸轮轴，感觉内部都还挺好的，应该是没有什么大问题了。感觉这个发动机买值了。直接抬下缸盖，看到活塞有种不好的预感，活塞里面怎会有这么多渣？炸缸了，这亏大了。幸好缸体没问题。我们正好为了强化发动机，准备了一套锻造件：锻造曲轴、锻造连杆、锻造瓦片、锻造活塞，螺丝都准备的是锻造的。装好气门，先测试有没有间隙。安装锻造曲轴，安装锻造瓦片。这里用的螺丝也是锻造的。安装锻造连杆活塞。接下来就可以安装气门缸盖了。摇臂一个个装上，然后凸轮轴。
发动机已经有大概的样子了，安装气门室盖，安装好机油滤网，内部就已经安装完成了。安装盖，安装双片式离合，上涡轮增压，安装变速箱，安装进气支管，安装上油轨就大功告成了。终于组装好了，可以装车了。这是我们刚刚喷完漆的 C4 拉力赛车，不光车架重新喷了油漆，以及各个小件也进行了喷漆。发动机拉到 C4 这里校准一下位置，然后我们装上 Evo MR 尾牙，接下来就开始安装从网上淘来的 Stop Tech 的刹车，提前进行打孔，安装好油管接头，接着装上 BBS 的轮毂，测试一下位置。打个孔，准备安装油管卡扣。安装好全部的油管卡扣之后，确定3通油管接头的位置。安装好3通油管接头，顺便把发动机舱内的油管接好。这是我们专门定制的塔顶，后期进行升级改造的话，能够适配任何避震，减轻了后期升级的工作量。我们安装好塔顶之后，开始安装从网上淘来的 Öhlins 避震。当然，我们这是一套以柏油路面为主的刹车避震系统，后期还会做一套以砂石路面为主的刹车避震系统。底盘部分就完成了，可以组装外观件了。外观件的安装比较简单，主要看好位置，对好缝隙，安装双边大灯，再把后杠装上。顺便把前挡也装上。然后就是装这个防爆油箱，它主要作用是确保车辆在极端条件下的安全性，还要在旁边安装一道保险，就是灭火器。灭火器的固定比较简单，但这样有利于更换，同时也很牢固。防爆油箱安装完成，这是给 C4 准备的 AP Racing 赛用组合踏板，液压罐也安装好了，可以放到 C4 上对位置了。定制的踏板底座刚刚好，确认没问题就开始安装了。大功告成，接下来就是座椅了。赛车座椅的安装也很方便，不要领航员的时候，副驾座椅都可以拆掉。这样座椅也安装完成了。赛车最重要的还有赛车仪表盘，它和家用车最大的区别就是可以直观的显示赛车状态。我们先对其进行定位安装，等全车接线就可以启动了。赛车超人自己打造了一个控制面板支架，重新定位，快排没有液压手刹。我们可以看到这整一个赛用的一个控制面板，它包括双闪啊、雨刮呀，然后油泵啊、喇叭都是集成在这一个面板上面的。我们的 C4 赛车也打造的差不多了。接下来我们安装发动机管道和整理全车线束，开始安装强化水管，接上涡轮中冷管，它可以降低发动机的进气温度。焊接排气管，组装好排气管，用的是铁氟龙机油散热专用油管。然后我们整理出来一套线束，用于测试发动机的启动。线路这么多，看着就头疼，也就只有赛车超人青哥有这个耐心把线整理出来。整车前部线束整理好之后，开始做整车前部控制线接头。接好整车前部控制线束，灯光正常。忙碌了这么久，终于到启动的这一刻了。祈祷能够正常启动吧。发动机没有问题，然后我们将之前测试用的排气管头段拆下来，裹上防火隔热棉，重新安装上去。接下来就是整理全车线束，这是一个很繁琐的过程。整车线束终于整理好了，看着整齐的走线真舒服。
接下来给全车上拉花，洗好车就开始贴膜。C4 当然要用这款经典涂装，这才是我们怀念的冠军车型。贴膜我们用了一整天，直到晚上才贴好。6点是安全带，是赛车专用的安全带，把人牢牢地固定在座椅上，保证了车手的安全。安全带装好了，接着把4轮定位也做好，最后给车称重一下。赛车完美的重量是1280，称重结果是1382，还能接受。先试试车看。拉力赛本身就是一个极其小众的运动，需要更多热爱这项运动的人。正如看视频的你我一样，就像《飞驰人生》中张弛说过，就是把你的全部奉献给你所热爱的一切。好，现在我们这台雪铁龙 C4 测试成功了。看到现在这个车在路上跑也是非常的开心，然后这个涂装让自己眼前一亮，非常的帅气。明年我们会打算对这个车子进行一定的升级。像现在这一套升级的都是这一个柏油路面的，因为是跑拉力赛，它肯定有这个砂石路面。我们会准备一套轮毂、轮胎以及一个卡钳。还有，当然最重要的一个砂石的避震器啊，以及我们一个钢管的前后桥位，还有一个序列式波箱，全取代电脑，还有我们一个粉丝的评论说那个 WRC 的那个8尾翼，我们也正在设计，明年就会出来一并给它装上。相信这一台车上到赛场应该可以取得好的成绩吧。